大家好，我是元猫。新年伊始，中国零售行业就爆出了一条重磅新闻，堪称家居圈的一枚深水炸弹。世界家居零售巨头宜家中国资讯中心在1月7日正式发布新闻稿，宣布将关闭7家商场。以下引用自宜家发布的新闻稿原文：在对现有顾客触点进行全面审视和评估之后，宜家中国决定自2026年2月2日起停止运营以下7个线下触点：宜家上海宝山商场、宜家广州番禺商场、宜家天津中北商场、宜家南通商场、宜家徐州商场、宜家宁波商场、宜家哈尔滨商场。当地顾客仍可通过所在城市如上海、广州、天津的其他宜家商场，或宜家官网、宜家 APP、宜家微信购物小程序、天猫旗舰店及京东旗舰店等全渠道继续体验宜家产品和服务。不仅如此，宜家同时还提到了自己的未来计划：渠道转型，从规模扩张转向精准深耕，以北京和深圳为重点市场探索。未来2年内开设超10家小型门店，包括2026年2月即将开业的宜家东莞商场和2026年4月即将开业的北京通州商场。继续加强线上布局，对现有商场投资，提升顾客与员工体验。显然，关大店开小店，这是宜家转型的核心。消息一出，全网哗然，评论区里瞬间炸开了锅。不少人第一反应就是，连宜家你都扛不住了，这家居行业的冬天是真的要冻透了。但如果我们把这个瓜掰开揉碎，吃得再精细一点，就会发现这背后的逻辑远不是业务不行，撑不下去这么简单，反而更像是一场长痛不如短痛的主动战略转身。与其抱着臃肿的大店模式等死，不如主动挥刀瘦身，换一条更适合中国市场的赛道活下去。说起宜家的关店节奏，其实早有预兆。2022年的时候，宜家先是关掉了贵阳店，紧接着又关停了上海杨浦店。那会儿大家还觉得这顶多就是偶尔翻船，是区域市场的个别调整。毕竟宜家在中国市场深耕这么多年，瘦死的骆驼比马大，谁也没把这2次关店当回事儿。可这一次名单直接拉到了7家，连上海宝山、广州番禺、天津中北这样的核心城市门店都赫然在列，明确说要在2026年2月正式熄灯停业。这时候很多人才后知后觉地反应过来，哦，原来这根本不是偶然，而是宜家酝酿已久的一场大动作。面对外界的质疑和猜测，宜家也赶紧出来安抚军心，反复强调自己依旧拥有41个线下渠道，而且还在加码布局数字化业务。字里行间都在传递一个信号：别怕，我还活着，只是换个姿势继续跑。但姿势这种东西，一旦换得过于突然、过于彻底，难免还是会让人觉得有点腰闪了。毕竟在很多人心里，宜家的代名词就是超大商场加迷宫动线加1元冰淇淋加肉丸子套餐，这种根深蒂固的印象哪是说改就能改的。要想真正读懂宜家这一连串的关店操作，我们得先承认一个无比残酷的现实：这几年宜家的经营压力是真的大到了临界点，大店模式的弊端已经被市场环境放大到了极致。宜家的大店模式放在10几年前绝对是降维打击般的存在，动辄数万平方米的卖场，从客厅、卧室到厨房、阳台，各种家居场景一站式配齐，逛上一整天都逛不完。但放在现在，这种模式更像是一个高龄重资产选手，看着庞大、精致，场景丰富，实则每一天都在烧钱，租金、物业费、水电费、人工成本，每一笔都是天文数字。单店运营成本更是节节攀升，可对应的盈利却愣是没涨起来，甚至有些门店早就陷入了营收覆盖不了成本的尴尬境地，屋漏偏逢连夜雨。偏偏这几年房地产行业又刮起了一阵刺骨的冷风，新房成交量持续低迷，二手房市场也是不温不火，房子卖不动了，装修需求自然跟着缩水，连带着大型家居消费也在日渐萎靡。毕竟谁会在不买房不装修的时候特意跑去成交的大商场买个沙发搬张床呢？比大环境更致命的是消费者本身的变化，这才是压垮宜家大店模式的最后一根稻草。曾经中国的中产阶层过得气势如虹，逛宜家就像逛自家后花园，周末约上3、5好友，或者带着家人孩子在迷宫般的卖场里走走停停，看中什么就往购物车里塞，最后再去餐厅里炫一份肉丸子套餐，买一支1元冰淇淋。这是一种生活方式，更是一种身份认同。可现在呢，消费降级的口号喊得震天响，大家都开始主打一个能省就省，沙发要买平替款，水杯要买平替款，就连宜家最出圈的香薰蜡烛
都能找到5块钱3盒的平替，谁还愿意花大价钱为品牌溢价买单？更别说现在的年轻人了，一个个精明的像开了外挂，他们习惯了在线上刷价比对，盯着双11、618的满减活动，守着直播间的秒杀福利，动动手指就能下单，第2天快递就送上门。这种便捷性是线下大店根本比不了的。宜家那种靠线下展示氛围的体验式打法，在年轻人面前早就被压得透不过气。而且现在的年轻人居住条件也变了，大多住的是小户型，租房的比例也越来越高，搬家频率更是快得离谱，对家居产品的需求也从耐用、大件变成了轻便、灵活、高颜值。他们根本没有耐心，也没有精力去成交的大店测量尺寸、规划动线。这种曾经被奉为圭臬的心理仪式感，早就被点点手机第2天到货的快感彻底取代了。宜家的烦恼还不止来自消费者，还有本土品牌和外资同行的前后夹击，竞争压力大到让人喘不过气。这几年中国本土的家居品牌简直是杀疯了，一个个都摸透了中国消费者的心思，玩起了轻量化、小家居、柔性供应链、爆款单品的打法，每一样都像是为中国市场专门定制的。比如有的品牌专攻100元级别的小家具，颜值高、性价比高，还能免费送货上门；有的品牌主打定制化、加快时尚，紧跟潮流趋势，每周都上新，牢牢抓住了年轻人的眼球。这些本土品牌比宜家更懂国情，更懂国民性，也更懂如何用最低的成本满足消费者最核心的需求。而一些和宜家类似的外资品牌日子也不好过，比如日系的宜得利，同样面临着大店太贵、用户太滑、竞争太猛、增长太难的困境。在中国市场的扩张步伐也慢了下来，整个外资家居圈都弥漫着一种卷不过来、根本卷不过来的无力感。曾经的优势正在一点点被蚕食，曾经的市场正在一点点被瓜分。内忧外患之下，宜家怎么办？总不能等着被市场淘汰吧？答案当然是主动求变，拼命找出口。从这次的关键动作来看，宜家的转型思路其实很清晰，就是要把自己从一头臃肿的大象削成一只灵活的小鹿。最直接的体现就是门店策略的大调整。未来2年，宜家计划在全国多开10多家小型社区店，把门店开进居民区，开进商圈，让用户不用再坐地铁倒3趟，跑大老远的路去城郊买个垃圾桶，买个收纳盒。以前宜家开店的逻辑是，我在城郊造一个巨型游乐场，你们全家过来找我玩。现在的逻辑则变成了，我把小号体验店直接塞到你家楼下，你随时想逛就能逛。这种小型社区店面积小，成本低，灵活性高，既能满足消费者的即时性需求，又能作为线上业务的线下体验店，堪称一举两得。与此同时，宜家还在加大电商投入的力度，尤其是在京东这样的大平台上，建立更强的线上流量入口。要知道，宜家以前可是出了名的高冷，对电商业务一直不太感冒，坚持线下体验为王。现在主动拥抱电商，甚至开始试水直播带货，这本身就说明了一个问题：宜家终于承认时代真的变了，自己也必须跟上节奏，不能再抱着老黄历过日子了。在产品策略上，宜家也开始重新回归低价才是王道的初心。根据官方透露的消息，宜家计划在2026年新增150款低价产品，覆盖收纳、餐厨、家居饰品等多个品类，就是要让消费者重新找回宜家又好又便宜的心理认知。而且为了让这些畅销的低价产品不再动不动就断货，宜家还准备砸下1.6亿元，专门用来优化供应链。供应链强了，供货效率高了，单品价格才能更稳，消费者的购物体验才能不崩，这是一个良性循环。在区域策略上，宜家的算盘打得就更细了。他明确表示，要继续深耕大湾区这样的消费力强的地区。毕竟在经济冷热交替的今天，大湾区的居民消费意愿依然坚挺，家居市场的潜力也依旧巨大，这是宜家绝对不能丢的基本盘。而在北京、深圳这样的核心1线城市，宜家也在探索新模式，比如把线下体验和线上交易结合得更紧密，推出线上下单、线下提货的服务，或者根据不同区域的消费特点，调整门店的产品结构和场景布局。总之，大方向就是该缩则缩，该攻则攻，该稳住的绝不松手，把好钢用在刀刃上。整体看下来，宜家此次的战略调整真的不是什么溃败，硬撑着面子死扛虽然很倔强，但不如松绑减负来得轻松。过度扩张追求规模虽然很过瘾，但不如精准打击追求效益来得实在。
宜家从来都不是不懂市场，只是以前靠着规模优势和品牌效应吃得太舒服了，躺在功劳簿上睡了太久，以至于忽略了市场的变化。现在大店模式老化了，跟不上消费者的需求了，调整起来难免会痛，但如果不调整，等待它的就可能是灭顶之灾。长痛不如短痛，主动转身总比被动淘汰强。按照这个趋势，未来几年宜家很可能会继续在5个方向上发力。一是把线下店变小，变得像便利店那样贴近生活，走进社区，走进商圈，满足消费者的即时性需求。二是把线上变强，学会跟直播间同频共振，甚至可能搞自己的直播带货，把线上渠道打造成新的增长引擎。三是把产品变便宜，持续加码低价产品，让性价比重新成为宜家的标签，赢回消费者的心。四是把供应链变快，通过技术投入和模式优化，减少缺货和库存积压的问题，提高运营效率。五是把区域变精，集中资源深耕核心市场，实现资源的最优配置。而对于我们消费者来说，未来需要面对的是一个正在重新定位的宜家，它可能不再是那个周末一家人出门吃肉丸、坐沙发拍照片的巨型乐园，而是变成一种更便利、更高频、更实用的生活零售方式。也许未来的宜家不会再给你走断腿的沉浸式体验，而是给你拿得快、买得爽的购物效率。不会再靠迷宫式的动线设计，让你不知不觉多买东西，而是靠精准的选品和实打实的性价比，重新赢得你的钱包。所以，当我们下次再看到宜家宣布关店的时候，真的不必惊慌，也不必发出宜家落幕时代的叹息。它并没有倒下，更没有退出中国市场，它只是在换一条可能更适合自己的赛道，重新出发。毕竟，在这个瞬息万变的市场里，只有懂得变通的企业，才能活得更久，走得更远。宜家的这场转身，或许就是家居行业转型的一个缩影。没有永远的王者，只有永远的变化。